有一个代表啊，掀起现场的高潮。嗯，咱们男嘉宾不能示弱呀。哎，周伟老师来，这样我就点您了。好啊，著名的相声演员，相声演员跟我们二人转演员啊都一样，重要的特点说口特别棒。对，不妨您就今天在现场啊，跟我们即兴的来一小段，好不好？这样吧，我就即兴说一个小故事吧。啊，说一个故事。我说这个有一个特点，就是每一句台词里边有一个演员的名字，大伙儿注意听，如果听出来是谁，您认识，您就欢迎热烈鼓掌，好不好？说什么事儿呢？就说大鹏吧，啊，说好不好，啊，就说他的事儿啊，说大你别紧张，你看一说你的事儿吧，你看这脸色儿都已经黄红了，你看你看那会儿又变成董卿了，你看站好了，这腿在这一直里筋抖，你看你说我紧张的吗？啊，你瞧紧张成什么样，你摸摸手这温度都李冰冰了，都是。大朋友，好朋友，对，不光主持节目主持的好，而且演戏演的也非常棒，是，而且做点小生意，一夜之间人就发了，发了，周润发呀，好多钱啊，那兜里边全都是成钱啊，这能花出去吗？这个啊，有时候还赚点外汇，外汇，什么汇？老币，老币。谁要啊老弟，哎，一发人就买房子了啊，不在沈阳市里，对，在郊区大别墅嘛，那个地方好，啊，那地方叫棺木村。哎，那小院也盖得漂亮啊，旁边有一条这么宽的吕小河。吕小河没那么宽，吕小河这么宽啊，这么厚的啊唐国强他给围起来了。嗯，楼上还挂了个宝贝，200多斤青铜的，嗯，唐杰忠，嚯，哦！一进院有这么大一口，嗯，王刚，缸里边养着两只王小鸭，倒是一对儿啊。院里还种着一棵白岩松，松上落着两只鹰，鹰什么鹰？一只叫那英啊，一只叫宋祖英。这俩鹰天天唱歌玩，这俩鹰有一特点，啊，有一特点，只要天上咔一打这孙红雷啊，就打这蔡明，而且叫唤那声特别大，特别大，郭打郭打郭打，我连梆梆梆一敲门，他不在家，是他媳妇儿出来开门，啊，媳妇儿啊，我一看我的媳妇儿长得漂亮，那当然了，长着一张大长脸，那还漂亮，那腮帮子还有一撮毛毛，不是能看了吗？那那俩眼睛沙宝亮啊，那皮肤啊王小华呀，王小华脑袋上那个别着个隐像结，哎呦，底下穿着一条牛裙，嗯，哇，那裙子上还绣着一条王金龙，我媳妇什么形象啊，赶快领着我到书房看一看，啊，去看看吧，人家书房装得好，好啊，这边摆着一把蔡琴，这边还有一个董浩，喜欢乐器啊，墙上还挂着一把郁金剑，我一看这边还写了一首唐诗，写的什么，这个诗词写特别好，我给大伙朗诵一下， 朝辞白帝时为间，千里江陵杨玉环，两岸猿声牧铁柱，轻舟已过赵本山。您这是到我家去一趟啊，我这是到明星转起来现场，啊，这简直春晚后台啊，大腕都在啊，我们谢谢周伟老师，谢谢谢谢谢谢，太棒了，太厉害了，太棒了，这会儿周伟老师说渴了，喝杯露露是吧？不能说，这是个秘密。我没想到，啊，这么多的人。